实战中有很多小的小小的意外，你比如说像这种情况，他已经回位了，但是娃娃有点掉不下来。一般情况下，实战中的情况有三种：第一个，因为这个娃娃的卡点比较严重，所以它顶在这上面，让爪子即便是微弱的也松不开。这种情况，二三段和一二三段的转力就应该调低一点，因为卡得太死了，一段太重，咔嚓一下子被卡死了，所以一段转力可以调弱一点。还有一种什么情况呢？天车的顺滑度够不够明显啊？如何测试这个天车顺滑的问题？这就很顺滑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不够顺滑，就中间氧化的特别厉害。弄干纸巾，一定要是干纸巾，这就是你把这里擦，把这里面杂质和氧化物的杂质全部擦得干干净净。记住，一定要用干纸巾。第二种情况，第三种情况就是这个连接片，连接片这个地方变形了。一般的天车是两块铁片，我这个是定制过的，所以它永不变形。啊，有些是两块铁片连接的，啊，这个地方容易变形，怎么办？用这个钥匙或者是螺丝刀，轻轻的掰一掰，上面轻轻的掰一掰，底下轻轻的掰一掰，哎，它就上滑了。遇到这样一种特殊情况，有这三种方法解决。